近期大家应该都有感受到，平常我们用的很多生活物资都涨价了，尤其许多蔬菜价格涨得更厉害，比如菠菜，每斤动辄要卖10几块钱，让很多人直呼吃不起。近日，国家统计局发布的数据显示，10月份我国的 CPI 即全国居民消费价格同比上涨了 1.5%， 涨幅比上个月扩大了 0.8个百分点。其中，除了烟酒价格略微下降之外，衣着、居住、生活用品、医疗保健、教育文化等类别的价格都有所上涨。对此，有人说，中国这次物价上涨是受到了美国通胀的拖累，因为美国10月份的 CPI 同比涨幅更是达到了 6.2%， 是自1990年11月份以来的新高点。美国通胀这么厉害，主要是它近些年滥发美元带来的恶果。而在这个世界经济一体化的时代，中国也难免受到影响。不过，中国现在面临的问题还不止于此。从目前种种情况来看，美国明显还想通过威逼利诱等方式，让中国主动转接它的通胀危机。像2008年金融危机时那样，在美国的裹挟之下，中国付出了巨大代价，才将美国从金融危机的泥沼中救出来。那么，这次中国会被美国拉下水，一起陷入大通胀吗？我们生活所需要的柴米油盐等会大幅度涨价吗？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认知金字塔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聊一聊目前美国的通胀危机会给中国带来的影响，以及中国是否会在美国的施压下，像2008年金融危机时出手救美国。前面提到，这阵子对于老百姓来说，最直观的感受就是菜价涨得好猛，有些蔬菜的价格比往年要翻了番。比如在深圳，菠菜最高的时候要卖到20块钱一斤，有不少人都笑称吃菜还不如吃肉便宜。然而，虽说在上个月中旬生猪的价格曾跌到了10块钱每斤左右，但是之后猪肉价格也开始涨价了。在11月15号，生猪价格达到了17.25元每斤，相比上月中旬的最低点已经涨了 70% 左右。所以很多人都后悔先前为什么不多囤点猪肉。最近1-2个月，不少食品企业也纷纷出台了涨价公告，像一些中式调味料头部企业，比如海天啊、李锦记啊、恒顺等等，对公司旗下产品包括酱油、蚝油、醋等等进行提价。像是涪陵榨菜、恰恰瓜子等副食品也都有不同程度的涨价。由此可见，我们很多生活用品的价格真的涨了。而之所以会这样，可以说在一定程度上确实是受到了美国通胀的影响。美国现在通胀程度是越来越大，在今年4月，美国的 CPI 同比涨幅就达到了 4.2%， 之后这个涨幅几乎每个月都在扩大，到了今年10月更是达到了创纪录的 6.2%。 众所周知，美国通胀这么厉害，最主要的一个原因就是美国近些年印了太多的美钞，而美元又是世界主要货币，随着美元泛滥，国际上大宗商品和原材料价格也快速上涨，进而影响到我们日常生活的所需品。就像一些食品公司在涨价公告中也都说明，鉴于原材料、运输、能源等成本持续上涨的影响，导致公司产品利润下降，所以不得不提高产品价格。而美国10月 CPI 同比涨幅 6.2%， 预期值则是 5.8%， 所以不但创下了31年来的记录，还大幅度超过了市场预期。从这个数据公布之后，美国政府先前一直宣传的通胀暂时论又一次被美国网友群嘲。差不多从今年5月份开始，几乎每个月的 CPI 涨幅数据出来之后，美国政府或是出于安抚民心，或是出于自我安慰，都会说这个通胀只是暂时的，后面很快就会降下来，然后每个月都被打脸了。到了现在，谁都不会相信这个通胀暂时论了。近日，就连拜登也承认美国物价涨疯了，面临通胀风险，并宣称政府要把扭转通胀作为第一要务。而美国走到这一步，也可以说是他咎由自取。自从去年新冠疫情爆发之后，美国许多问题都暴露出来，包括经济也开始陷入衰退。为了提振经济，美国政府使用了最简单最粗暴的方式，大力开动印钞机，疯狂的印美钞。美国本来是想的挺好，大量印钞，用美元在全球范围内购买各种物资，而美元超发之后自然会贬值，又迫使世界各国贬值自己的货币，等到时机一成熟，美国再通过加息等手段让美元升值。这么一来，美元又会纷纷回流美国。所以这样的话，美国既得到了物资，又收回了美元，可谓是一举两得，甚至相当于空手套白狼，收割世界财富，让世界各国为美国经济衰退买单。其实，美国在2008年全球金融危机的时候也是这么干的，并且取得了很好的效果。甚至于这一次，美国大量印钞同样也取得了一定效果。2020年，受新冠疫情冲击，世界大多数国家的经济都出现了倒退，美国的 GDP 也下降了 3.5%。不过，在世界主要经济体中，美国的 GDP 下降幅度并不算高。
像是 GDP 总量排名第3的日本下降了 4.8%， 德国下降了 4.9%， 还有英国和印度的下降幅度更是高达 9.9% 和 8.1%。 所以说呢，去年在世界主要经济体中，除了中国保持正增长之外，其他国家的 GDP 都是负增长的。而在这些国家中，美国的经济情况算是好的了。而且美国2020年 GDP 占全球总量的 24.72%， 相比2019年的 24.46% 还提升了 0.26%。 如果刨除中国 GDP 的话，2020年美国 GDP 在全球总量中的占比相比2019年提升了 0.69%， 是近些年来最大的增幅。所以不跟中国比的话，去年美国经济表现还算是不错的，比其他大多数国家都要好。这很大程度上就是因为美国通过大量的发行美钞，从世界收割了大量的财富，避免了它经济衰退太过严重。否则的话，美国的经济情况肯定要惨得多。只是这并不是美国理想中的结果，甚至可以说远没有达到它的预期。因为它虽然借大印美钞制造通胀，收割了很多国家，但是有一个国家却成了意外，那就是我们中国。我们前面说了，美元超发后会贬值，而各国的货币也会被迫跟着贬值。因为现在美元仍然统治着国际货币体系，各国进出口货物很大部分都需要用美元进行结算。而如果美元贬值，各国货币不贬值的话，他们的出口就会受限，因为货物价格太高了，卖不出去。所以在美元超发贬值后，很多国家的货币也是被迫跟着贬值。而对于美国来说，虽然美元看起来不值钱了，但是在国际市场上它的实质购买力并没有减弱。然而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的人民币却一直比较坚挺，甚至在美元贬值的时候，人民币还对应的升值了。原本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中国的商品相对价格就比较高了，按理就卖不出去了，中国的出口肯定会受到很大影响。可是事实是，中国的商品价格虽高，但依旧卖得很火，中国的出口也没受到什么影响，甚至在全球经济复苏的情况下，出口额还大幅增长。原因就在于中国现在是世界最大的制造国，中国很多商品对于世界来说也有着不可或缺性，所以就算是价格高，各国也不得不咬牙买。就像在今年5月，人民币升值了近1000个基点，而中国的出口额同比还增长了 18.1%。 显然世界各国对中国的商品已经形成了很大的依赖，包括美国也是。虽然美国一直没有取消特朗普时期对中国商品的加税政策，但是过去中美贸易额一直在快速增长，包括中国对美国的出口额和贸易顺差也是节节攀升。所以美元贬值了，人民币没有跟着贬值。假设原本100美元可以买100单位的中国商品，但是现在却只能买80单位的商品，而美国又缺不了中国商品，所以得花更多美元来买中国的商品。因此美国没能够借它的货币政策收割中国的物资，而且以中国经济的体量可是美国收割计划的主要目标。但是主要目标没完成，结果就远远没有达到美国的预期。更严重的是，因为收割不了中国，美国自己的麻烦它就大了。因为美国超发了这么多的美钞，结果却没有买到足够的物资，造成商品供不应求，所以物资不断涨价，人们的生活、工业的生产成本也是大涨，就形成了通胀。所以我们才说，美国之所以会走到这一步，是它咎由自取。而美国维持 5% 以上的较高通胀率已有半年，并且10月更是突破了 6%， 现在也根本看不到通胀缓解的迹象。照这个趋势下去，对美国来说后果不堪设想。一方面，高通胀已经基本封死了美联储进一步释放流动性的闸门，如果美国继续加大印钞的话，不但起不到什么作用，只会让通胀越来越厉害，最终还是害到自己。可是目前的情况是，如果美国不继续印钞的话，就没有足够的资金推动美国股市继续上涨。美国经济和股市又息息相关，这样一来，也就无法维持美国经济继续增长和复苏。现在美国大量民众也依靠美联储发钱度日，如果美联储停止发钱，很可能底层民众连饭都吃不上，社会很难再维持稳定。同时美国消费能力也会大幅度的衰退，进而又影响经济的复苏。另一方面，如果通胀继续升高，为了抑制通胀，美联储将不得不加息。但是如果现在进入加息周期，美国经济根本就没有支撑，比如美国高位的股市就会直接死给你看，到时候后果不堪设想。所以说，美国现在已是深陷高通胀的泥沼，进退两难。现在美国表面上看起来还挺安静的样子，但是社会内部的压力已经非常大了。如果拜登政府不能及时解决高通胀这个问题，说不定什么时候美国会因为某件事打破平静，发生严重的社会动荡。所以现在美国也是坐不住了。先前美国总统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在接受专访的时候声称，
美国不寻求改变中国的体制，还说中美关系不是新冷战，美国想与中国共存。而在10月的 CPI 数据公布之后，美国更是迫不及待地想要促成中美元首会晤，让拜登亲自出面来跟中国谈。这些都是因为美国有求于中国，所以不得不放下身段，企图通过缓和中美关系换得中国出手帮助美国。然而，美国还是萝卜加大棒的老一套，一边向中国示好的同时，一边又打台湾牌、人权牌等，企图给中国施压，想通过双管齐下让中国帮美国。那么，美国想让中国怎么帮美国呢？参考2008年全球金融危机的时候，美国想让中国做的应该主要有3点：一是让中国购买更多的美国国债；2是让人民币贬值，降低中国出口美国商品的价格；3是让中国进口更多的美国商品。像在2008年全球金融危机中，从2007年美国爆发次贷危机到2008年6月份，中国持有的美国国债就大幅增加了2800多亿美元，总额超过了1.2万亿美元，大大缓解了美国的资金压力，促进了美国经济的复苏。还有人民币贬值的问题，当年美国发生次贷危机之后呢，人民币也是在美国的施压下不断贬值，大量中国廉价商品进入美国市场，缓解了美国物资短缺的问题，压住了美国的通胀，帮助美国把市场和社会秩序稳定了下来。所以这一次美国肯定也希望中国能够以更低的价格把商品卖给他，这样就会减少他的通胀风险。另外一个就是进口更多的美国商品。在2008年金融危机中，大量的美国低端产品，比如大豆、玉米、服装、矿物等等，几乎以倾销的方式进入中国市场，让美国从中国这里赚取了大量资金，为美国经济输了血。而美国的高端产品却依旧卡得很严，不会轻易的卖给中国。可以说，当年为了帮助美国呀，中国付出了很大的牺牲。而在2007年，中国经济增速是 11.4%， 到了2008年，经济增速就大幅降到了 9%。2009年又降到了 8.7%， 之后除了2010年经济增速超过了 10%， 之后便再也没有达到 10% 以上。虽然当时中国经济增速下滑较厉害，有很多方面的原因，但是很大程度上也是因为美国向中国转嫁了金融危机，从中国攫取了大量的财富，从而影响到了中国经济的发展。看到这里，应该有很多人感到憋屈的同时，也不理解当时中国为什么要出手帮美国呢？其实这也有很多方面的原因。总的来说，一方面是中国那时候还不够强大，难以与美国抗衡；另一方面，那个时候中国在国际市场上的贸易份额也远没有现在这么大，经济发展严重依赖美国。根据专家估计，当时美国 GDP 每下降 1%， 中国的总出口贸易就会降 5%到 6%。所以说，当时中国帮美国也是有一定的必要性。那么，这一次中国还会像当年那样帮美国吗？答案是显而易见的，美国的意图这一次恐怕是要落空了。首先在立场上，当年美国虽然也有逼迫中国的成分，但是中美关系还是处于一个比较健康良好的状况。但是现在美国动不动就渲染中国威胁论，把中国当作敌人一样看待，采用各种手段制裁打压中国，恨不得将中国彻底搞垮。既然这样，中国为什么还要牺牲自己的利益去帮美国呢？具体到购买美国国债问题上，在过去较长一段时间，中国持有的美国国债规模都是持续的小幅减持状态，这是一种符合目前中国国情的合理状态。以后中国不会大规模减持美债，但也不会大规模增持美债。所以美国想花钱，要么继续印钞，要么自己想其他办法赚。而中国可以和美国一起赚钱，但是不会去当冤大头。至于人民币汇率问题，从2005年中国开始新一轮汇率改革到现在，已经具备了较好的人民币的定价能力。尤其2020年新冠疫情爆发之后，中国上下应对得力，实现了快速复工复产。中国的商品在全球范围内供不应求，于是中国不但有了更强的商品定价权，也延伸到了人民币的货币定价权。所以当美元释放大量流动性推高商品价格，然后又玩起美元升值掠夺他国财富的游戏时，人民币升值的幅度和力度比美元更猛。像今年人民币已经累计升值了 8%， 让美国收割中国的意图落了空。可以说这一轮美元和人民币的较量是人民币占了上风。而以后人民币的汇率也会保持在较为稳定的状态，绝不会大幅的贬值，再让美国去轻易薅中国的羊毛。并且就算美国希望人民币贬值，但是美国那些盟友他也不会乐意，甚至会反对。因为人民币贬值的话，就会让中国商品在价格中更具竞争力，也会打击到他们原来就不景气的经济。毕竟他们可不像美国那样能大量的印美钞，无法占中国的便宜。
至于加大进口美国商品的问题，美国也别想对中国强买强卖，中国会视自己的需求和美国的商品性价比进行购买。如果美国的商品没有竞争力，凭什么中国不去买别国更实惠的东西呢？其实，从近些年中美之间的较量来看，中国是绝对不会屈从美国，为美国的错误买单的。像过去半年左右时间，几乎每个月美国的 CPI 数据一出来，便会迫不及待地想要跟中国进行电话沟通或者是面谈，想让中国出手帮他。为了以示所谓的诚意，他也会适当的放松口风，减缓攻击中国的力度。然而中国却并不是这一套，于是美国便又开始找茬，从各方面攻击打压中国。可是当下个月的 CPI 数据出来之后，美国就会又一次忍不住找上中国，希望中国出手相帮，然后又被中国拒绝。如此周而复始，对于中美关系来说是一场拉锯战，但是就美国而言，却好像是陷入了一个死循环。而在这一过程中，可以说美国与中国沟通的官员级别是越来越高，态度也越来越郑重。从气候特使到副国务卿再到财长，现在连拜登都亲自出面，主动要求和中国领导人进行视频会晤，显然也是因为美国政府扛不下去了。只不过呢，在今年7月份的时候，中国就已经给美国画下了一条红线，就是2份清单和3条底线。如果美国不解决这些问题，不改变现有对华政策，就别想着中国能出手帮美国。在这次中美元首会晤中，拜登声明了美国不寻求改变中国体制，不寻求通过强化同盟关系反对中国，无意和中国发生冲突，还说美国政府支持一个中国政策。但是美国只是做出表态和承诺还远远不够，我们还要看后续美国的实际表现。如果美国光说不做，不切实从行动上改变中美关系，那美国还是要继续忍一忍高通胀带来的痛苦。所以不管怎样，中国绝不会轻易让美国来收割我们的财富，所以我们大可放心，美国的通胀危机不可能通过政策嫁接到中国的头上。相比美国，中国10月份的 CPI 同比涨幅虽然有所扩大，但仍保持在低位。尽管中美两国都面临着通货膨胀风险，但是两国的通货膨胀已经呈现出完全不同的特点。美国的物价是呈现出全面上涨的趋势，而中国则呈现出结构性上行特点，更多是上游原材料价格上涨较大，而对消费者的影响其实相对较小。像这次我们蔬菜涨价比较厉害，其实主要的一个原因在于受先前暴雨等极端气候的影响，导致蔬菜收成低于预期，所以价格上涨明显。到了现在，随着蔬菜供应量加大，大家也可以明显感觉到很多蔬菜的价格都已经回落了。还有猪肉价格近期也开始下降，而且许多专家认为现在生猪价格已经进入新一轮的下降通道，所以我们大可不必过于担忧，我们平时生活所需还是绝对有保障的。至于酱油、蚝油等物资，虽然有所提价，但是价格涨幅也很有限，而且大家对这些东西的需求又不是很大，所以无伤大雅。另外，米面等主食价格一直是相当的稳定，几乎没见怎么涨价。正所谓手中有粮，心中不慌，我们粮食有保障，也就有了足够的底气。所以总的来说，美国的通胀危机并不会对中国造成太大影响，美国也更别想将通胀危机转嫁到中国头上。中国社会稳定，百姓安居乐业的局势也不会有任何的改变。